范冰冰李晨再登上热搜，被曝美国赌钱输千万美元，知情人否认。阴阳合同事件还没有平息，崔永元对于手机剧组相关人员的炮轰还没有结束。范冰冰关于阴阳合同的事情并没有出面澄清，网友们关注度依旧很高，期望得到一个真相。没想到范冰冰一不小心又上了热搜，有网友曝光在拉斯维加斯赌城机场遇见了李晨和范冰冰，两人拿了一堆奢侈品，一台劳斯莱斯，两台凯迪拉克护送到机场，两人返回北京。据司机透露，范与李两人在赌城大道某赌场三天输掉1200多万美元，期间为了散心也是乘坐直升飞机去大峡谷散心。不过这个事情很快就有知情人出来辟谣了，现在微博上出现的美国避难、不敢回国等等消息都是造谣，是谣言。据悉，知情人是剧组负责接待李晨与范冰冰的工作人员，在美国期间也是一直陪伴在两人左右，还主动晒出了合照立证。